领导都说这宰相肚里能撑船，您这杯中无酒难开言呢，领导。啊，我倒上。来给咱倒上一杯鱼头酒，祝咱喝了这杯鱼头酒，明天想啥啥都有，富贵大道任您走。好，谢谢。这话说，这一杯小酒不会醉，咱再来一杯暖暖胃。来来来，给咱添酒添福，添福添寿，天增岁月人增寿，给咱端上一杯福寿酒，祝您再活99。谢谢。这两杯小酒不算啥，这年龄有点大了，不能再喝了。两杯小酒。两杯小酒不算啥，就当领导您刷刷牙。刷牙。这三杯好，三杯妙，三杯福星来高照，不为您发财，您要不要？要。要得要。咱喝了这杯就见效。啊。赶紧喝，赶紧喝。来，先把壶给咱添上。啊。哎，那里面不是没酒了吗？你倒一杯。咱这鱼儿浑身都是宝，在座的各位都少不了。不如咱一起，有酒杯的举起酒杯，有茶杯的举起茶杯，一起举举杯，过过电，联络联络咱在座各位的感情线，一起举杯碰一个吧。好，好，咱这杯杯拿一块喝一个吧，一块喝一个吧。不好意思，咱这边上班是不允许喝酒的，关键是我也不会呀。这边以茶代酒，咱交个朋友，下次您来您还来找我，可以吧？嗯，好。来，咱这杯子一拿，想啥有啥。杯子一碰，黄金乱蹦；杯子一响，黄金万两。好。领导，您看咱这酒也喝了，杯也碰了，咱给鱼儿剪个彩吧。好。咱这筷子手中拿，想啥就有啥，剪彩剪彩，剪出人生精彩。最后呢，祝在座的各位吃不愁，穿不愁，不住平房住高楼，天天潇洒，夜夜温柔，生活。生活如同锦上花，大财小财天天发。愉快。想要这样讲话，讲得恰到好处，规划回到滴水不漏。